买下一辆重200吨的火车，并且将它从上千公里外运回来，到底需要花多少钱？而广西玉林这边就有这样一位土豪，从上千公里外买了一辆火车回来啊，也就是现在我们镜头中所看到的这列火车了。今天这个视频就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广西土豪买回来的真火车啊，看一下这辆火车买回来究竟干嘛用的，到底能不能赚回那个本钱呢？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进。现在我是在广西玉林的火车头游乐场啊。说在这个游乐场里面，有一位土豪买了一列真火车啊。今天这里没有开门，所以的话，我们只能从空中给大家航拍一下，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火车头游乐场的全貌啊。这个游乐场里面，这个火车绝对是那个主角。看这个游乐场门口这里。游客一来就可以看到这个火车了，这类火车也是这个游乐场的特色了。从这类火车的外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列老款的蒸汽机车来的。现在最差的火车都是那种绿皮车了，像这种蒸汽机车早就被淘汰掉了。所以这个游乐场的老板买这列蒸汽机车回来，这个游乐场里面还是挺有特色的。这火车买回来究竟花了多少钱呢？网上的公开资料所说，这个老板弄这个游乐场一共投了600万。看一下这个场地还是挺大的，里面的主角的话绝对是那列火车。计算一下这列火车买回来的那个成本呢，场地加上那些配套设施的话，打满算最多100万。所以这列火车的价格应该是500万了。贵的火车买回来放在这个游乐场里面，估计回不了本了。现在这类火车的用途是车音乐考吧，那个通俗的话来说，这个火车就是那个火车餐厅来的。给大家看一下这类火车里面的照片，就和我们平常所坐的火车是差不多的。所以的话，用这么贵的火车来做那个餐厅呢，真是回不了本了。几年来那个疫情非常的严重，对那个旅游和餐饮影响都非常的大。好了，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了。